造化地了，是条绝路。你这高黑状的沙才，我不去找你就罢了，你倒敢来招我！若论多少段，你今日就该死了！
我正愁该如何捞你，不去这云倒是乖滑。想是他在这山间云雾里躲藏了多年，感应到你的武根，记起救主人，恰巧救你一命。他既认得你，倒不如先使唤使唤他。我虽能化风，可驮不动你的肉骨凡胎。 天兵天将拦了这许多，山里定有大事发生，我们且去瞧瞧。